李律师在你身边。大家好，我是李约新律师，科普美国法律，解答法律问题。今天呢，我们继续从这个法律层面来谈一谈这个孟晚舟这个释放回国的事儿。这个孟晚舟这次啊，这个引渡失败，不亚于这个朝鲜战争。这个我觉得它的这个对于这个世界的历史意义不亚于这个朝鲜战争。大家如果不明白的话，我这个呢并不是一个这个政治频道啊，这不是一个政治评论频道，所以说的话呢，我也不再细谈。如果感兴趣的话呢，可以往这方面去理解，或者给我发微信、发电邮，咱们可以慢慢讨论这些事情。好，我们现在从法律的层面来看这个问题啊。现在呢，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孟晚舟呢，这个被撤销引渡，释放回国。这个里面的话呢，有一个美国政府的有一个这个推迟起诉协议。先说这个，先不谈这个推迟起诉协议啊。我觉得现在这次这个加拿大这个整个这个法律系统的话呢，就是一个搞笑，整个是给美国这边的话呢，狠狠的扇了不知道多少个这个耳光了啊！这个真是搞笑。我觉得最完美的这个结局啊，应该是这个加拿大它的这个司法系统，它的检察官，主动撤回，主动拒绝引渡，把这个孟晚舟呢，释放回国，因为他也做不了什么事情，而且呢，这个。就是或者说美国这边的话呢，一旦这个跟这个中国达成协议以后的话呢，就应该当时这个加拿大政府就应该跟美国讲说，如果你们有一天准备释放的时候，一定要让我先来主动，让我脸上好看，是吧？所以说的话呢，应该就是让这个加拿大的话呢，既然你已经去取消这个引渡的话呢，你就让加拿大做这个事情，他呢就是可以呢，就是说呢，这个拒绝引渡，然后呢把这个孟晚舟呢释放回国，然后呢这个美国政府的话呢再说，既然这个引渡已经失败，加拿大已经拒绝了，他们就撤回引渡，不这个事情就结束了嘛，就不需要再搞什么那个什么推迟起诉这样的一个尴尬的东西。为什么这个推迟起诉？这个协定的话呢，它有一个有两个很不好的地方。第一个，任何一方都有可能不遵守协议，因为它这个推迟起诉协定的话呢，它这个它有一个保密协议，就是双方不公开。好，如果孟晚舟他不遵守协议，他回国讲了一下，不管他说什么啊，我作为这个法律界人士，我对这些东西不是很感兴趣啊。但是呢，如果他有一些不遵守协议的地方，然后呢，这个美国政府说好，你不遵守协议，我现在要开始重新起诉你，那么那个时候我们就要知道他为什么不遵守协议。这个时候呢，你就需要公开这个推迟起诉协议的这个内容，这样的话呢，就违反了这个保密协定。或者这个美国政府这边他不遵守协议。他到了这个时候的话呢，他不撤销起诉，然后的话呢，这个孟晚舟说你不撤销起诉，你有过错，为什么？然后他是不是有这个必要去违反这个保密协议，去公开这个推迟起诉协定？这个感觉上的话呢，而且关于这个如何确认这个不遵守的话呢？这个还真的很难说。这个是你说你的标准，他说他的标准，很难呢。到时候呢会有一个一致的一个看法，这个呢会导致呢到时候又有一些法律官司出来啊。但是呢，这个同样的这个再说回来，这个是一个政治搏斗，所以说的话呢，这个其他东西的话呢都是台面上的戏。大家在这个世界大变局的时候的话呢，多看一出戏的话呢，也算这个人生更圆满一点啊。好，下面我们再来谈这个关于这个孟晚舟的案子的话呢，昨天有一点的话呢，我有这个朋友在这个微信里面，还有在这个没有人给我写email，有人给我发了几个微信，说这个让我继续谈一下这个属人管辖的问题啊。这个属人管辖的话呢，叫 personal jurisdiction， 就相当于啊，比方说
你这个你如果在新泽西州你吃了一个交通罚单啊，然后呢你跑了，如果政府给你开了罚单，以后的话呢，你永远不来新泽西的话呢，这个罚单对你来说无效。为什么？因为的话呢，新泽西这个法庭的话呢，必须要你到法庭上来了以后，或者说呢，你这个你确认了已经在这个新泽西的这个司法系统可以管辖，就是说你那个如果是行为不好，或者说你那个行为不检点的话，这个法庭的话呢是有可以就把你关起来啊，可以这个说你藐视法庭。打个比方啊，如果说这个当时这个孟晚舟在这个法庭上把这个美国政府大骂一通啊，这个他如果出现这种情况下怎么办？你如果美国政府说啊，你这个大骂我这个美国法庭，所以说的话呢，我判你藐视法庭，然后怎么办？还是得做这个引渡案处理。所以说的话呢，这个引渡案呢成了一个关键，就是说引渡案成为你这个法庭能否对于这个孟晚舟这个个人那个行使管辖权的一个关键。你现在的话呢，引渡案撤销，你人都没有过来，你根本没有办法抓到他，都不能把你手放在他身上，你凭什么你的法庭的协议对他会有效？所以说无效，你只能做确宪判决。但是呢，这个刑事诉讼里面的话呢，是不允许这个确宪判决的。所以说的话呢，这个整个纽约州的这个法庭，在这个法庭上，这个做了一个这个孟晚舟一个这个叫什么云出庭 （cloud appearance），叫什么 cloud court appearance 云出庭。这种情况下的话呢，在我看来无效。这个就表示了这是整个这个案子就是一个失败的案子。而且的话呢，这个加拿大他们这个美国政府这边的话呢没有通知的。当然了，就是说我是美国公民啊，这个我总是顶着这个美国政府这样说的话呢不好啊。但是的话呢，我们还是得这样说，就是说呢，这个政府他做的不对，我们要有权去说他。我觉得呢，这个美国政府呢没有做好，加拿大做的话呢更差。这个，所以说也就从这个属人管辖上面来讲的话呢，这个整个这个推迟起诉协议，或者说在法庭在法庭上达成的确认的这个推迟起诉协议，因为这个法庭对孟晚舟没有属人管辖权利。因为没有达到他的属人管辖权利，所以说呢，导致呢这些所有的东西的话呢，都是一个一场戏，基本上的话呢，不能够成为作用。就是说，如果有一天，不管是这个美国政府，美国政府还没办法反悔。如果这个孟晚舟他坚持他在法庭上，比方说他在中国法庭那边说要求中国法庭确认美国法庭做出的这个判决无效，也可以这样做。做了以后的话呢，就会让大家都很难看，这个全世界搞成一团乱州啊。然后呢，这个我们再谈最后一个事情啊，就是说呢，这个如果到了明年，这个美国政府他没有撤销这个对孟晚舟的这个起诉。比方说他本来说呢，是到了一定时候他会撤销。如果是孟晚舟的话呢，他确实也没有做什么事情，或者说他做了什么事情他不承认，美国政府认为他做了，所以说呢就没有撤销。然后呢，他真的开始起诉了，又有什么用？其实呢，还真的没有什么用。这个再说一句话，在这个政治眼里面的话呢，法律都是儿戏。很多人的话呢，我记得以前。有人说呢，这个律师很了不起啊，可以这个匡扶正义，这个什么什么什么。我觉得话呢，那个律师这个或者说法律只是一个手段。这个在任何情况下，不管你是在经济生活中还是在政治生活中，这个法律的话呢，都是一个手段。这个比方说现在美国这个它有一些州的话呢，开始起诉这个特朗普啊什么之类的，那些呢都是政治，这个跟法律其实没有什么关系。然后呢，它这些都是手段。
然后呢，这个讲了这个如果到时候美国政府他不撤销这个对这个孟晚舟的这个起诉，以至于呢他们还继续进行下的话呢，只能就是讲呢他们又开始再做一次这个政治手段。那个我记得，哎呀，怎么说？这个以前呢，我们大家都说阴谋。这个毛泽东呢，以前呢说过阳谋。这个，我也觉得啊，其实呢，对于这么大个国家，如果你不是在这个军事上的一些行动的话啊，其实呢，很多时候呢，还是应该用阳谋，这个让人觉得呢坦荡。当然了，你说我这个阴谋，如果能达到目标也行。对我这个人呢是认为，只要你能达到目标就行啊。但是呢，你如果是这个能做的比较光辉磊落一点，比方说通知你这个孟晚舟，你如果在全世界我美国有双边引渡权的国家的话呢，我都会对你提出引渡。然后的话呢，你要到了这个国家，我再开始引渡你。我觉得这个就做的就非常好。但是呢，当时波尔顿的这个不知道这个老家伙就是喜欢搞阴谋，他就是特意搞了一个什么偷偷的，然后就把别人这样子抓起来，这个搞得把美国这个形象都搞糟了。好吧，这个点评一下这个时事话题。李律师在你身边，科普美国法律，解答法律问题，请订阅，请转发，点击小铃铛，谢谢。